会儿报价的时候实在点，别报低了，也别报高了。行，知道了。这游泳池啊，得拿那个清洁剂好好的清理清理，啊。行，知道了。来，这边还有。嗯。这铁梁杆啊，都锈了，得拿那个防锈漆呢刷一刷，啊。好，行。这边还有。这个铁门呢也都锈了，也要刷一刷。爹妈，哎，干嘛非得刷？我看锈的也不厉害。这是太太吩咐的。行，就这些活。反正啊，师傅，油漆我们出，你们就出一个人工，你看看得多少钱？那就3000吧。3000？就这么点活要3000块钱，你也太宰人了吧！你这活儿工太大，找谁都一样。行，就这么定了。那我什么时间来？你跟他联系吧。那好，我给你留一个电话。这个傻丁妈，那被人杀猪了都不知道。3000，我也能做。喂，娜娜，一会儿到我这儿来一趟吧。啊，有点事儿。那你就先去婷婷家吧。哎，记得晚饭前一定要赶回来啊。好，再见。周总，您的机票。那我先走了。哎。哎，婷婷，晚饭来我家吃吧。就当是给我送行了。好。哦，对了，娜娜经常跟我提起小燕、文静他们俩，要不让他们俩一块儿来吧？今天晚上我还要举办一个生日 party。生日？对，我想走之前给娜娜过个生日。啊，行。你叫我来就为了这个？啊，你送我礼，我也不好意思呀。那你这样，我更不好意思了。行了，穿上试试。行。哎呀，真软和这底儿。舒服。周总老嫌我走路不好看，要调理我，每天让我穿这么高的高跟鞋，特别难受。啊，我听婷婷说了，以后走路啊注意一点就是了。其实我不用花钱上什么礼仪班，只要把钱给我，我立马能给你走出包步来。我走给你看，不信。抬头，挺胸，收腹。一大大，二大大，三大大，四大大。差不多了，周总，您看看。啊，不错，挺漂亮。啊，要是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你别走啊，你不也是娜娜的朋友吗？留下来吧，人多热闹啊。是啊，你要是走了，我们就没有妇女主任了。妇女主任？嗯。啊，原来你们都是妇女。我帮着忙点什么？行，你看着办吧。
预备，走。我是一个谜，一个没人敢要的美丽的女人。娜娜，哎，停电啊！爹妈，就你一个人啊？拿着，让我给你走个道。我是一个谜，一个世界上最美丽可爱的女人。就生日快乐！这是怎么回事啊？生日快乐！哦，过生日了！怎么回事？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寿星老坐这儿，寿星老坐这儿。今天是谁的生日啊？祝娜娜生日快乐！今天不是我的生日，弄错了。我和丁妈要回香港，所以就提前给你过了。那你们回来也能过，我的生日是六一儿童节。我们要走，找个借口大家热闹一下呀。哦，就是热闹一下。行，来。那我们热闹一下，热闹一下，蜡烛，哎，这就对了，来点蜡烛，来点蜡烛，来来来，点蜡烛，来来点蜡烛。真没想到，我来这儿还捞个生日过过。姐，你该谢谢周总。不用了，娜娜，许个愿吧。对，许个愿，许个愿，对，类似该上就上。许个愿，哎，这样。别说出来，我知道。走神了，我出来了，来吧，来开始吧，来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我生日快乐。生日是哪天？我生日是假的，我爸捡来那天给我定的。哦，那身份证上的日期是怎么回事？是六一儿童节。我的生日只有我妈知道，我妈是谁，没人知道，所以我的生日。也没人知道，那就把今天当成你的生日啊！我可不想知道生日，
一提到生日，我这心里就难受。你妈丢了你，肯定是有苦衷的。谁知道她年轻的时候是怎么野的？我爸一直都留着我的那个小果贝，说是以后再帮我找。还在吗？我爹死了之后，我就把它烧了。为什么？一个可以把自己孩子丢了的人，你说他要来找我，我能认他？当初你是怎么被捡来的？我爹开会回来，在路边的一个水沟里听到有个小孩在哭嚎，老黄他爷爷就跑过去，把我从草地里拖出来。娜娜，不说这些了啊，不说这些了。啊，对，不说这些了。对啊，说这些干什么？不说这些了，不说这些了。哎，来，今天开心。咱喝一个，太太，我敬你。来，爹妈，杨顺，来，快，我们干杯。哎，好，哎，喝起来。哎，嗯，娜娜，你能喝多少啊？不多，一斤白干。一斤呐，太夸张了吧？要连这点底子都没有，我早被人弄上床了。说话真野，这孩子。太太，我认认真真的敬你一个。哎，姐，别喝酒了，太太明天一大早还要去香港呢。啊？你看，我刚高兴点，你们就要撤，扫兴。哎，梅姐，来吧，咱们不说明天的事儿，今天咱们一醉方休。来，我陪你。一醉方休，干！太太，我都舍不得你走了，真的，我说的是真的，我真挺感谢你的。我这个人不会说什么好听的话，但是你的情，我全记在这儿了，我全领了。太太，等你回来以后，你要有什么应酬，你就叫上我，我保证不让你被别人灌酒，还不被别人占便宜。哎，你说咋样？哎，我发现了，怪不得你要叫我做淑女，就是想让我给你做保镖吧？我说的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啊，好，为了你这个保镖，我再陪你一杯。来，为了我这个保镖，再来一杯，再来一杯，来来来，一起喝起来，喝起来，喝起来，来来。哎呀，好日子，要是能再划拳就好了。只要今天你高兴，我可以再陪你。哎呀妈呀，我今天真想叫你娘。划拳，划拳。哎，你们谁会小兔子乖乖，你们会不会？小兔子不会。没事儿，看我的，我教太太，就是这样，左手捂着左脸，快捂着。嗯，我们唱小兔子乖乖，把门开开，然后我们就剪刀石头布，谁赢了就打对方一下。那平呢？平，如果是一样就敬礼。啊，好，好了好了，我陪你玩，来，预备起。小兔子乖乖，把门开开。不开不开就不开，还行，还行。